消防队员播放密录器的画面，向市议员杨秀玉说明，画面左手边新买的高品质密录器和右手边现在使用的旧型密录器，两者之间的画质在夜间以及白天拍摄时的清晰度和防震度大不同。右边是属于夜间旧的密录器录出来的效果，左边是夜间新的密录器录出来的效果。因为它有红外线的功能，所以它在夜间的时候，它会自动转为红外线。右边这台是日间旧型的，左边这台是新型的日间。那整个画素跟那个稳定度看起来也是有很明显的差距。这个执行操作上，这个晃动的幅度的这个避震效果也是很明显。由于基隆市消防局二大队所属9个分队消防救护队员使用的密录器已经老旧，因此寻求基隆市议员杨秀玉的协助，争取10万元的经费，添购23台新型的密录器，汰旧换新，给消防及救助队员执勤时使用，提升也更加保障消防队员和民众双方面的权益。大队长向永才代表二大队感谢市议员杨秀玉的力挺和支持。哦，有图有真相。那我相信说，我们同仁在救护所常常碰到，一些老百姓，他可能心急，质疑我们这个出勤时间太慢了，还是说有一些这个处理情形，他认为不满意，那甚至还有一些那个肢体，这个动作，那为了说保护了我们那个民众，还有保护我们救护同仁，双方的一个权益，那所以说我拜托那个一座啊，这次帮我们争取到。那么好用的这个密录器，在这里呢，我们再次掌声先谢谢杨一座，感谢一座，谢谢我们消防局也因为常常救灾也有发生很多不幸的事件，所以向大队长真的非常感谢你。如果说未来我们贵单位有什么需要我支持的，其实这个钱都不是我的钱也不是我的权利这只是我是个民意代表，由我这边来代为来帮老百姓做决定，所以。我觉得我的初衷是老百姓觉得他们是相信我的，所以他们愿意把这一票投给我。那哪里有需要，我会代表这些乡亲，代表这些纳税人，来支持我们这个相关的单位，也是在保护我们这个老百姓的一个权益嘛。除了密录器之外，杨秀玉也同意消防局二大队的请求，争取经费改善办公室的空调设备。记者吴俊松，基隆报道。